的时候，我们也可以来为了我们的家族，为了我们的家人们，可以一个一个来提名，为你们来祷告，来守望。我们的家人们信主了吗？在这一年开始，在我们的历年间，也要更多的来为我们所爱的家人来守望，让我们全家都因为信靠耶和华而得救。
Yeah.
Thank you.
求姐妹我们一起来拍手赞美我们的神。I'm not afraid to die.
向新鲜上的感恩，在新的一年我们要再来新的感恩来开始这新的一年，就是有感谢你，谢谢你，你超过我的地球，抓住我的生命，抓住我的在你的手中，抓住我的在你的手中，抓住我的掌握的生命，抓住我的掌握的生命的权利，消息的部分啊，除了十一奉献殿堂奉献以外呢，教会有三大节日，就是啊新春、复活节跟圣诞节啊，这三个节期呢，教会都有啊感恩奉献。那请弟兄姐妹呢，可以预备心来奉献。好，那再来呢，因为是新春节期呢，所以今天中午的爱宴暂停一次。建堂的部分呢，建堂每个月约计款款需要54万元。二月份呢，到上周为止的奉献金额是86048元。那不朽传承的奉献是14万1000元。截至一月份呢，上欠8151万3163元。那弟兄姐妹，我们可以继续为了建堂来守望、来祷告、来传递意向。关怀协会的部分呢，关怀协会预定在3月15号礼拜日的上午11点30分举行第四届的二世会员大会。那请会员协会的会员可以踊跃来参加。另外，储物社的部分呢，提醒二月份还没有存股金的社员呢，可以到4楼来办理。那储物社春节呢，其实是停办业务的，但是在今天的上午呢，仍然有办理业务的服务哦。好，另外如果你要申请助学贷款，因为快要开学了哈，
那出社可以申请的期限呢是到三月底为止，那详情可以到四楼储户社去办理。以下是我们的奉献收支表，弟兄姐妹可以自行来参阅。好，接下来是我们奉献的时间，邀请弟兄姐妹起立。奉献是基督徒对神的感恩，也是当尽的义务。如果你还不是基督徒，你可以自由选择奉献或不奉献，甘心乐意的奉献，并蒙神的赐福。经济，我们的健康，主啊，我们的各样事情，无论大事或小事，主，我们都仰望你，我们也都依靠你，主，我们用我们奉献来荣耀你的名，主，感谢你，祷告奉我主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弟兄姐妹，请坐。让我们来读今天的经文。今天我们要读的经文在约翰福音的第十章十到十一节。约翰福音第十章十到十一节，来新约的部分。约翰福音第十章第十节到十一节，只有两节，所以我们翻到，我们就一起来念。约翰福音第十章第十节，请盗贼，盗贼来，无非要偷窃、杀害、毁坏。我来的是要叫你得生命，并且得的更丰盛。我是好牧人，好牧人为羊舍命。今天我们的还有一节在四节，在一起来读经。我是好牧人，我认识我的羊，我的羊也认识我。今天我们的背诵经文在约翰福音十章十节，我们刚刚念过的部分，我们再一起来念一遍，请。盗贼来，无非要偷窃、杀害、毁坏。我来了，是要叫你得生命，并且得的更丰盛。今天黄牧师要我们传讲的信息是：喜迎羊年，立志过丰盛人生。把时间交给黄牧师。弟兄姊妹平安，大家彼此拜个新年好，跟旁边的人讲新年好。
我相信每一个人都蒙神的恩典，欢喜的度过这个大年初一、初二、初三啊。然后我们今年大年初四，我们到神的面前来敬拜。我相信神欢喜他的儿女到他的面前来敬拜。我们再一起来祷告，主，我们到你的面前来，我们要把我们的感恩、把我们的赞美全然的献给你。因为你是我的主，我的王，是我生命的主，你救赎我脱离死亡，把永生、把生命丰盛的人生赐下给我。愿你祝福我们今天的分享，恩高你卑微的仆人，也祝福我们的会场充满了你的恩典。愿你的圣灵这时候充满在我们当中，把个人若心中还有什么重担的都能够卸给你。因为耶稣是我的好牧人，他天天看顾我、保守我，恭敬地仰望你，奉耶稣的名求，阿门。好，那我们看到这个羊年啊，真的是非常非常宝贝。那刚才我们读的圣经里面说，耶稣来是要叫羊得生命，叫羊得生命。所以你跟旁边的人讲，我是耶稣的小羊。以前读圣经的时候，我真的不明白为什么耶稣要把我们形容成羊呢？其实羊在动物里面呢是最脆弱的，老虎一来你大概跑不掉，你一定被它追上，被它撕碎，被它咬掉啊。那羊最糟糕的一件事情是什么呢？羊最容易迷路啊，狗会不会迷路？狗不迷路哦啊。那我家以前有很多野狗，然后我就有时候很生气啊，不喜欢它，就把它捉了，放在车上，开坐复印车，把它载到很远很远那边转转转，然后请一个弟兄包那个等于古尼仔给它包起来，然后把它放下去。我告诉你，等一下你车还没有开回到家呢，它已经在家门口等你。这个狗呢真的是很聪明啊，它很不会迷路，但是羊呢就会迷路。所以耶稣常常说我们是迷路的小羊，所以今年开始呢，我们不要做迷路的羊，好不好啊？虽然有很多好吃的东西、好吃的水在那边，或者有很多世上的诱惑在那里，我们心坚定要依靠神，主日一定要来敬拜啊，这是非常重要的。因为在神的殿中充满了祝福，如果你主日不到神的面前来，你是一个很大的亏损。所以我们看到创世纪里面告诉我们为什么有安息日，就是为我们休息，要我们回到神的面前。所以今年立志，你一定要回到神的面前啊，守主日的敬拜。他每一天睡醒的时候第一件事情就跟耶稣聊天。我曾经听过一个例子呢，我们都很忙啊，像我们做牧师的人呢都很忙，因为我们爱主嘛，所以很忙，每天都有很多工作，很多接不完的事情，忙到晚上回到家里面的时候呢，那个牧师说什么呢？他说耶稣早上就坐在你的客厅， before you leave your house， 就是你还没有离开家之前呢，你连耶稣都没有跟他 say good morning 你就走了，都还要跟耶稣讲早安，你就赶快哇我要去爱主了。其实耶稣就坐在你的客厅等你跟他说个早安，跟耶稣做一个亲密的祷告才离开。等你晚上忙得要命很累的时候呢，跟耶稣说对不起，我很爱你，我累了，我要睡觉了。所以求主帮助我们，从今年开始我们先很多基本的功夫，就是回到神的面前，早晨起来就是先跟主亲近的时间，赞美他，读他的话语，然后才离开啊。所以求主帮助我们。那我们今年开始呢，我们看一看耶稣来呢要我们得两样事情。我相信我们已经有一个得生命，那就是得什么生命呢？我们本来都犯罪，我们都呢本来都是该死的，但是耶稣拯救我们，是我们得到生命的啊。所以我们每一个人今天有的这个生命是新的生命，但是耶稣应许我们的是什么呢？得什么更丰盛啊，这个你一定要去经历。
我们从创世纪，我们知道起初神创造万物的时候呢，就是要让我们享受的。但是就是亚当夏娃犯罪以后呢，我们失去了这个丰盛的生命。所以耶稣基督来为我们钉死十字架的时候，就要把这个生命重新赐给你。那也感受到耶稣是更丰盛的主，他把丰盛的生命要给你。所以当我以前，我的名字叫黄锦寿嘛，对不对？那我觉得我这个名字呢，当我要去奉献做传道的时候呢，我的名字呢是被我妈妈咒诅过了。她说你要去做穷传道，哇，做传道人真的很辛苦啊，收入很少啊。那特别我以前是在马来西亚，我的收入大概出来做传道的时候只有3300块台币，要养一个家庭，孩子要读书。那甚至我的孩子小学六年级还跟我讲说，爸，我长大一定要去美国读书。我心里面我心里面想，你啥孩子啊，你去美国读什么书啊？我们以前在马来西亚要去美国读书的人是卖房子卖地产，然后把孩子送到美国去读书。但是我不能够说就这样骂我的孩子说，但是我心里面想说，神是丰盛的，神能够祝福我，感谢上帝。现在我两个孩子都在美国，他们都在美国读完硕士，在美国读完医生，那就是神的丰盛。所以今天你的孩子跟你讲什么的时候呢，你不要先骂他好不好？你做梦啊，你想得好啊，你想得美啊。我告诉你，孩子里面那个信心很大的啊，所以你要祝福你的孩子，你不要让你的孩子内心所发出来的话呢，你就第一个给他咒诅了哈。所以我妈妈就说啊，你是穷传道，你一辈子去做传道人，怎么样，怎么样啊？但是我感谢神，后来我去祷告神，祷告完了以后，接着我们要把那个言语，负面的言语破除，所以我从此以后我就说我要改名了，我改成丰盛。但是这几天想想一下，好像又不太对，要更丰盛。但是你把名字告诉人家，我叫更丰盛，他也很奇怪哈。所以我现在在中国大陆的名字我叫做丰盛啊，我不用我的年龄在中国大陆啊，就是用丰盛。那也每一天提醒我，我的生命要进入丰盛啊。所以耶稣来呢，就是要让我们得生命，而且得的更丰盛。好，那这是我在二月初七的时候呢，二月七号的时候呢，有一个公司的尾牙呢，就请我去啊，而且他要特地一定要我去，而且在尾牙里面要讲道啊。你们的公司尾牙有没有请牧师去讲道啊？所以这个公司呢的经理呢，总经理呢，一定要我去讲道。所以我想想啊，那么多企业界的人，那么多企业的人，就要很简单，就是告诉他们，今年呢是羊年，我们都要成为耶稣的小羊。啊，我们都要成为耶稣的小羊，所以今年羊年很容易记哈。你就是想到我就是耶稣的小羊，就是做住牧人，然后呢，他就会把赏赐祝福给你。好，那这两台车给你选，你要选哪一台？脚踏车吗？你要选哪一台？下面这一台是脚踏车。我告诉你，上帝的祝福是丰盛的。那22年前，我身旁的这个年轻人啊，那时候我大概也30岁左右，我身旁的这个年轻人就来找我。那时候我在台南，他说牧师，请你给我祝福好吗？我说好啊，牧师一定要给你祝福。然后每一次我到台南去呢，他都会来找我，他们有团契也请我讲道。那我每次到台南去，他一定会
载我去他的工厂。那时候他的工厂只有一台机器，然后每一次去呢，吃饱饭呢，就会带我去他的工厂为他祝福。那一台机器大概150万左右哈，他刚刚出来创业也没有钱。那他每一次来找我呢，他都把他的脚踏车放在远远的地方，然后去到教会找我祷告完以后呢，他就跑掉了。然后有一天我就追过去看，到底他是怎么来教会的？原来那几年开始的几年呢，他是骑脚踏车来找我的。感谢上帝，今年尾牙的时候呢，他是开中华宾士。所以你要丰盛的祝福吗？你就是要有个信心在神的面前，然后呢，在你的生命当中，我们要找到主耶稣是我的好牧者。但是我在这里也告诉大家，今天特别跟大家分享的就是你要找到你的良师益友，找到你的 mentor， 就是说你内心有什么话都可以告诉他，你内心有什么问题都可以请这个你的良师为你祝福。所以今天大年初四也是新年的第一个主日啊，所以当初教会邀请我的时候，我说好，我要来讲，我就是要把良师益友这件事情告诉大家。在你的生命当中，我们需要主耶稣是我的好牧者，但是有时候我们会生命的里面呢，就是主耶稣好像很遥远的时候呢，你身边需要有位良师成为你的益友，你有问题你可以打电话给他，可以跟他见面。甚至我生命中有好多我正在带领他们的，我成为他的良师，甚至他半夜就打电话给我了，牧师我现在碰到问题怎么样。我不能够说哎，现在几点了你打电话给我啊？所以如果他是你的良师，他随时可以找你，随时可以把他的内心告诉你。那时候我还住在马来西亚，他甚至他内心有很大的困难的时候呢，他坐飞机到新加坡去找我啊，因为那时候台湾人去新加坡不用签证的啊，去马来西亚那时候还要签证，所以他就飞到新加坡去找我。他妈妈就跟他讲说，不用啊，我们教会也有牧师啊，为什么你一定要去找这个牧师呢？他说我赶快了他说我就是要去找这个牧师，把我的内心的问题跟他分享，告诉他，然后他就坐飞机到新加坡去找我，然后就为他祷告，把他的需要，把他的困难交给神。所以在你的生命当中，你一定要找到一位良师，成为你生命的顾问，成为你生命里面的一个很大的祝福。那最大的良师就是耶和华是我的牧者，好不好？我们来读这一篇的诗篇啊，我们大家都很熟悉了。耶和华是我的牧者，我不致缺乏。他使我躺卧在青草地上，领我在可安歇的水边。他使我的灵魂苏醒，他引导我走一路。我虽然行过死荫的幽谷，也不怕遭害。因为你与我同在，你的杖、你的竿都安慰我。在我敌人面前，你为我摆设宴席，你用膏膏了我的头，使我的福杯满溢。我一生一世必有恩惠慈爱随着我，我且要住在耶和华的殿中，直到永远。所以你看到这些红字的地方呢，是非常的宝贝。我今天早晨也是要再次跟大家确认，耶和华是我的牧者吗？还是我们家的牧者，我们教会的牧者？不是，你一定要跟他建立这个 personal relationship， 就是个人跟神的关系。可能你的爸爸妈妈是教会的领袖，或者你阿公是教会的长老，很宝贝，因为这是属灵的祝福，一直延续下去。像我自己呢，就是第一代的基督徒了，所以我就要自己
更确认我的信仰。所以有时候我们听人家讲这句话也不太有公平，说啊，第一代的基督徒比较热心。哎，想起来有时候我们就是在传统的家庭长大，我们会记得说啊，我阿公就是长老，我阿公就是牧师，我阿公就是上啊，变成在属灵的追求上面，可能你非常仰赖你的长辈而已，你自己没有去经历。所以我盼望今年开始，你的大事小事呢，你就自己跟神祷告。耶和华是我的牧者，我怎么样，并不知缺乏。所以基督徒啊，前几天我还在听这个台北灵粮堂主任牧师的信息，他特别讲到一点，欧阳亮牧师说，我不相信成功神学，我也不推成功神学啊。但是刚才我让你看那个中华兵师就错了，不是，他说我不相信，我不推高举成功神学，但是他讲一句话，在基督里面就有成功，阿们。所以你希望你成功吗？阿们。所以如果耶和华是我的牧者，我必不知缺乏。那这里就一个很重要的基督徒的一个生活指标，也是我自己常常给我自己的一个指标。如果在你的生活里面有一点点KK，听得懂吗？好像很不顺的感觉，有点不顺的感觉，你要开始祷告，你要反省，主啊，我有哪一些是亏欠你的，求你引导我。因为主本身来就是要给我们进入丰盛，对不对？进入更丰盛，神不会让他的儿女在贫穷里面过日子。当然有时候神要让我们在贫穷里面熬炼我们的信心，但是神的基本的祝福是丰盛的。那你说，哎，牧师，你不讲成功神学，你又是成功神学。我告诉你，在基督里面，我很相信是丰盛，我很相信是成功神学。基督徒可以在这个世代为主发光。你看到就业的夜色吗？当然，他经过苦难，但是神让他在埃及做宰相，30岁。我们这里还没有到30岁的举手一下。哎，这个很宝贝的年龄啊，30岁，你一定要做一件大事出来。所以我30岁就安立牧师啊，这是我人生定下的目标。然后我定下的目标，40岁要读完博士，但是我其实忘记去读书了，因为做牧师真的很忙，忙到哇，连硕士也没有读好。然后后来我再开始读，37岁就开始去美国读我的博士。读到40岁又11个月，我拿到我的博士。所以我没有超过41，我没有超过40岁，对不对？我还在40岁11个月，好像25天。所以上帝很准的，上帝很奇妙，上帝很爱我们。当你立下你的心志，你愿意为他。那当初我只有一个心愿，我为什么要念博士呢？因为我知道，如果我将来回到台湾，有机会去大学教书的话，大学的老师里面就是后面要多几个英文字，啊，或者中文就是多2个字博士，啊。但是我为了这个目标，我往前走，所以我过去这10几年在大学教书，我觉得我非常享受。一个牧师可以到大学去教书，啊，这个是太棒的事情。所以你人生要勇敢去做梦，好不好？人生有梦怎么样？最美啊！如果你没有梦呢？今天开始啊，为你的人生找出美好的梦来。好，然后我们会享受到神把我们躺卧的青草地，引我们到可安歇的水边，引导我们走义路。他要与我们同在安慰，然后呢，为我们摆设筵席，用油膏了我的头，使我的福杯满溢。我一生一世必有恩惠慈爱随着我，我且要住在耶和华的殿中，直到永远。好，在丰盛的人生里面呢，诗篇
的作者，后来我们知道这段话彼得啊也把它引用出来，在彼得前书里面。你从今天开始立定一个心志，如果你要羡慕长寿、爱慕长寿、得享美福呢，很重要的一件事情，勒住你的舌头。今天我们有很多的事情，都是因为没有勒住我们的舌头所惹出来的祸。我也承认我自己的舌头也惹过很多的祸。我们常常会看到一些的事情不满意，我们就会开声，或者我们看到这件事情好像跟我的看见看法不太一样，我就要开声。或者我们嘴巴有时候会讲多一点话，比如说 A 先生现在进来，大家都不太认识 A 先生，可能只有你一个人认识他，你马上就站起来，哎，你们知道吗？这个 A 先生就住在我家隔壁，这个 A 先生他是每天在家里面骂太太的，他有暴力倾向。人家刚刚进来也没有讲到话，你就觉得你很多话要讲出来。好，如果公司要聘请这个人请你发言，你还可以考虑，但是这个人刚刚走进来，你就好像要打那个落水狗，跟赶快打。所以求主帮助我们勒住我们的舌头，好不好？今天舌头是用来怎么样传扬福音，所以你会看到说圣灵降临的时候呢，好像有火怎么样，像舌头如火降在我们的头上，就是要洁净我们这个舌头。以赛亚先知看到那个异象的时候说什么呢？请你用那个捡那个火红火炭洁净我的舌头，因为我是嘴唇不洁，又住在嘴唇不洁的人中间。所以从今天开始，我们都写了一个功课，我们要做一个很内敛的人。曾经有一句话这么说，一个小孩子不会说话的时候呢，大概一年到两年就会说话，说得很好。他可能第一个会说话是叫什么？你们的孩子第一句话会讲的是叫什么？妈妈。为什么？因为妈妈每天都强迫他，妈妈妈妈妈妈啊，所以你那个意思啊，等到他一天他想开声讲话的第一件事，他就会讲妈妈啊。不过我的师母很棒啊，就是爸爸爸爸爸爸，所以我孩子是讲爸爸的。所以你看，你要灌输在你孩子的身上是什么啊？那后来我读到了一篇文章，说什么呢？一个人学会要学会讲话呢，可能是一年到两年的时间，但是一个人要学会不讲话，可能要五十年。啊，我真的是学了五十年，现在我开始懂了不讲话。比如说一些事情发生了，我还是看看看看。如果是以前的我，就是第一个就发言了，啪啪啪啪啪。所以我们学会了勒住我们的舌头啊，因为这是我们想长寿的一个秘诀。然后我们要离恶行善，追求和睦，一心的追赶。那我们的主就是最棒的，他被挂在十字架上什么呢？他在那边受害不说威胁的话，只将自己交托那按公义审判的主。如果今天我是捉去被钉十字架的话，第一件事情我是阎王的，你们不应该把我捉来的、啊、其实我都是罪人，我该受审判。但是唯有主他是不应该捉去钉十字架，因为他们查也查不出他的罪。但是呢，耶稣留下一个很美的榜样，受害不说威胁的话，只将自己交托给那公义的主。好，所以五旬节来的时候呢，我们就看到一件事情呢，圣灵降临下来呢，就是有舌头如火焰的出现，分开落在个人的头上。
那就是要洁净我们的舌头。今天你想渴慕被圣灵充满，弟兄姊妹，把我们的舌头认住。你看使徒行传啊，以后有机会教你们读使徒行传啊。使徒行传里面的作者路加是一个被圣灵充满的人，他很多事情呢有交代，但是他非常内敛的。比如说马可在庞菲利亚离开保罗跟巴拿巴的时候，请问路加知道这些内容吗？其实路加那时候就在保罗身旁，很多资料都保罗供应他的，但是路加没有写第二句话，只写在庞菲利亚约翰马可离开的话。使徒行传十三章十三节，当然另一边后面可以加一大串，这个年轻人胆怯，这个年轻人吃不了苦，这个年轻人怎么他们都没有写。为什么？因为留给这个年轻人一个服侍神的机会。今天我们教会常常有一个非常非常大的毛病，就是一个人犯错以后呢，从此就是钉上标签，没有机会再回头了。众人都知道你做过这件坏事啊，所以我们看到路加就是没有把这个马可的事情写出来。那后来到十五章三十六节的时候呢，保罗说：“哎，我们要再出去布道的啊。”巴拿巴说：“哎，我们就带马可一起去。”保罗说 ：“No， 这个年轻人不可以。”也没有写他们的内容。路加只写说他们两个人争吵，但是争吵什么内容都不写。今天我们常常喜欢做新闻记者哈，把所有的事情都报告出去。其实我们要写很历练，就是啊，他们两个有一点意见不合啊。我现在后面的解经家是越来越棒嘛，后面的解经家就说啊，感谢上帝，本来就是一对的宣教队，现在变成两对啊，我觉得 OK 啊。包括黄子佳博士他的，然后这解那段经文也是说，感谢神，本来是一对宣教队变成两对啊。其实他们里面是有为马可的事情争吵。但是路加很内敛的，没有把它写出来，也没有写保罗跟巴拿巴吵什么吵得那么严重，其实他们就是在吵马可的事情。但是后来我们看到马可成功了，为什么成功？就是因为巴拿巴的提醒。到保罗晚年的时候，他说：“你们来的时候要把那个马可带来，他在我传福音的事工上。”以我有益处。其实保罗晚年的时候呢，有一点点不好意思的说：“我把这个年轻人差一点毁了他前途。”不，后来保罗还是把马可啊成为他生命中很好的同工。好，那你要过丰盛的人生，我们都读很多圣经啊，可能大家都一年读一遍等等。但是我鼓励你们呢，从圣经人物里面呢找一个成为你生命的典范，好不好？然后你就从圣经里面一直去找这个人，这一生做什么，我要效法他的榜样，我要学习他啊。那可能你会效法耶稣啊，当然主就是我们最好的效法的榜样啊。最近我又重新回去读四福音啊，特别去读路加福音，一直读，我觉得主在世上所做所讲的非常的宝贝，值得我们效法。可能你说我要效法保罗、彼得啊，彼得我们最不喜欢他的就是他三次否认主，对不对啊？所以说哦，这个人，但是我们知道后来彼得被圣灵充满以后呢，他一讲到就3000人、5000人悔改。到罗马城被毁的时候，罗马帝国要毁，他进罗马城去，然后叫他们把他捉去钉十字架，彼得说：“我要倒钉十字架，因为我不配像耶稣这样正面这样钉住。”所以彼得后面的人生
是非常宝贝。为什么？因为圣灵的更新。好，姐妹最宝贝的是玛利亚，安静在主前啊。昨晚我的 FB 才破了这一张。农历年代的很忙啊，煮很多东西，煮的时候要煮的快乐，好不好？要一边煮啊，你们去哪里啊？你们没有爸爸吗？哦，这样哦，一边煮一边在那边哦，加菜量啊就不好了啊。煮到哇，大家吃得很快乐啊，那就很好。但是你可以学习玛利亚，耶稣去的啊，就是简单的饭菜就好，但是就是坐在耶稣的脚前听耶稣的教导啊。所以我讲姐妹们，玛利亚是你的典范啊。好，马可后来你看彼得写到彼得书信的最后说什么呢？我属灵的儿子马可。所以马可是不得了的。为什么？因为他跟彼得同工，然后帮彼得写下一些记录，从彼得的口述里面后来写出马可福音，就是彼得给他很多的材料，所以有的人说那是彼得福音啊。所以你看到吗？一个年轻人你要给他机会，他曾经犯错，不是一犯错就判死刑，乃是一犯错还要给他 second chance 第二次的机会，让他重新再服侍神。那可能你可以学提摩太啊，我的那个弟兄呢，他的公司就是请提摩太，所以每次我在尾牙的时候都要讲提摩太是谁，因为外面的公司老板不知道怎么这个公司叫提摩太啊，为什么不是叫台硕台什么台什么台什么，就是这个叫提摩太。然后我要重新跟大家讲，他是圣经里面的一个人物，是一个忠心的 follower 跟从者，跟从保罗来服侍神啊。这也是啊，我们的经理呢，他地下的目标，他把他公司定为提摩太。好，那最后一个就是巴拿巴，这是我效法的对象，我愿意跟从的一个人物。所以我就读巴拿巴这个人，在圣经里面他做了哪一些事情，哪一些事情是宝贵的，那成为我这几十年服事里面的一个很重要的关键人物。好，那我们看一看巴拿巴是谁呢？他就是有一个利未人，我们看44:36就好了啊。有一个利未人生在塞浦路斯，名叫叶瑟，使徒称他为巴拿巴。巴拿巴翻出来呢，就是欠位子。他有田地，也卖了，把价银拿来放在使徒脚前。哎，所以你效法巴拿巴很棒啊！为什么？因为他是一个苦力人的人。还有呢，你要效法他什么呢？有田地。我也跟主说，我要有田地。但是我也愿意我的田地是给卖的来服侍神啊，钱不是用在我身上，我愿意更多的来服侍神。就像我的经理啊，我的那个好朋友跟我讲说，他开那台车啊，中华宾士，台地工厂中华，对不对啊？年轻人的梦啊，当然他那台车是租车公司的嘛，但是你还了3年就是你的啊。有一天他问我，黄牧师你想一台吗？我说我不敢开那个车，因为我是牧师，我不敢开那个中华宾士这么胖的车。所以这里就给我看到说，我也不会喜欢这些东西啊。神祝福了这位弟兄，他也愿意祝福我的时候，我跟他讲我不需要这些东西，因为我效法的是巴拿巴的生命。好，那巴拿巴呢，他的英文是 Barabbas 啊，但是我们常常对 Barabbas 不熟啊，我们对巴拉巴比较熟。为什么？那个强盗啊。所以我们在这里看到呢，
巴拿巴他是一个劝慰子啊，英文说 son of encouragement， 就是说他很会鼓励人，很会安慰人。这是我盼望，这是在教会里面呢，我们需要这样的人啊，成为很多人的鼓励，很多人的安慰。那是大概我35年前在我的教会听讲到的时候，有一个神学院的院长说，今天教会最需要的一个人就是巴拿巴。然后我听完他讲完这篇道的时候呢，我就立志在神的面前，我要做巴拿巴，做到今天还在做，我觉得非常快乐的一件事情，常常成为很多人的鼓励，常常成为很多人的帮助。那在他的生命当中帮助过的一个人最棒的就是保罗啊。当然我们会说他在大马士的路上遇见主，然后大光向他显现的时候说，那扫罗在那边就很紧张说，主啊你是谁？那天上的声音就说，我就是你所逼迫的耶稣，拿撒勒的耶稣。所以扫罗知道百斤多雕了，为什么？因为他逼迫了主耶稣，因为他杀害基督徒，逼迫基督徒就是逼迫主。所以扫罗那时候马上说，主啊我当做什么？主告诉他会有人亚拿尼亚会带你，然后呢会告诉你，你要在君王还有外邦人的面前为我做见证，并且要为我受很多的苦啊，9:15-16。那后来呢，他信主以后呢，保罗很聪明啊，他就要回到耶路撒冷的总部，因为总部里面呢有头头嘛啊，有彼得、雅各、约翰这些使徒在那边。他就想说，我到总部去见这些人，告诉他我信主了，我现在悔改了，我在传福音。非常抱歉，他到耶路撒冷去的时候怎么样？使徒们怎么样？圣经说，到了耶路撒冷呢，想与门徒结交，他们都怕他，不信他是门徒。我们读那几个红字的话，来一起读，唯有巴拿巴借贷他。弟兄姊妹，今天教会就是需要这样的一个人，对人的接纳，对人的接待。彼得他们都说，哦，我没空，全部要跑掉。巴拿巴去跟他握手，弟兄我欢迎你。圣经没有写的，这是我加进去的。弟兄我欢迎你。保罗的整个内心就燃烧起来了。如果你在读28:29-30，当他被接纳以后，在他们中间一起出入放胆传扬福音。一个人被接纳非常重要，在一个团体里面是一个被燃烧的火，鼓励起来。我常常说，保罗如果没有碰到巴拿巴，哎，这个是我的注册的4个字啊，我最近给科比拿去用掉了啊。人家英国那个外长来送他那个表，他说，我不喜欢表，我拿去送给别人，要不然我把它当做什么破铜烂铁拿去卖一点钱，哇，惹了一些风波啊。那这是我几十年讲巴拿巴的时候专用的字啊。保罗如果没有碰到巴拿巴，他就是一个破铜烂铁，歹意工上，拍打鼓弦，就丢掉了，没有用的。但是后来我们看到整个使徒行传里面，整个福音的传扬里面，保罗扮演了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。为什么？就是因为唯有巴拿巴接待他，他的整个生命被燃烧，被鼓励。在现今的历史中间，我们很可惜，我们知道印度的圣雄甘地也曾经走进教会，在英国的时候他去过教会，但是呢教会里面没有人注意到他，每次崇拜后他就偷偷就走回去了。如果当时有人用
爱、关怀、接纳他的时候呢，今天的印度就大大的改变了。阿门。因为当甘地信了耶稣以后，回到印度的那个改变就非常的大。但是我们的孙中山先生是有被接待的啊，所以我们看到今天台湾的发展，孙中山先生留下来的等等等，或者蒋介石他们早期啊宋美龄的信仰啊，这些都是非常的宝贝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们很需要啊，特别我想牧师常常都在提哈，我们需要对新来的朋友，对我们自己的弟兄姊妹，更多的接纳，更多的交谈，好不好？让他来到我们当中，真的就是一个被释放的，他的内心的重担就像保罗这样完全的被接纳。那刚才我加了一句说，弟兄我们欢迎你。其实上个礼拜我在这里做礼拜的时候，刘正中执行长讲到有一个人叫 Jim Beggerly 吗，他写的那本书我错了，其实里面有一段呢非常宝贝。为什么他离开监牢的第一个主日就到葛培里的教会去做礼拜呢？因为当他还在做监牢的时候，你知道他多么有钱吗？他是广播这个电视美国的布道家 Jim Beggerly， 是没有人不知道他，非常有名的。但是呢，他因为犯奸淫逃漏税被关进监牢，那成为羞辱主的一件很大的事情。当他关进监牢的时候呢，他真的是很痛苦痛悔。但是有一天，监牢里面有人通知他一个消息，两天后有一个人要来探望你。哇，是教会的领袖要来探望你，而且他就问那个管监牢的人说，那位教会领袖是谁？他说教会领袖就是 Billy Graham， 葛培里要来看你。你知道那时候在金贝格的内心里面是有多么的痛苦吗？我失败了，我软弱了，啊！其实你去看那本书，你就知道他的家的那个水龙头是金做的，啊，跟阿拉伯的那些国王的那个住的地方是一样的，水龙头都是用金做的。他多么豪华，多么享受！现在羞辱了主，现在 Billy Graham 要来看我，葛培里要来看我，他心里面想，哦。黄牧师来看我就差不多啊，葛培里来看我完蛋了。一进来来吼，我一定会高兴，我一定想说哇，葛培里一定会大骂他一顿，你怎么那么不小心，你怎么那么羞辱主的名等等的，他里面已经想了一堆了，就像那个浪子要回去看那个爸爸的时候说，哦，我得罪了你，我什么都不配，我做你的工人就好了。那一天，哇，他就开始挂他的胡须，整理好，穿好衣服，一直在等。叮，哦，可以访视的时间，他就走出去。Billy Graham 就跟他见面，他心里面不懂得骂我什么，什么都给他骂了，他没有关系。但是 Billy Graham 只讲一句话，我不知道他那个监牢里面特别给他待遇。他是拍着他的肩膀说 ：“Brother， 弟兄，哇，金贝格整个重担就拖下去了。为什么？这位有名望的牧师没有骂他，没有责备他，只告诉他：你还是我在基督里面的 brother。重新把金贝格的内心点燃了。”所以为什么他出监牢的时候，第一个主日要去的教会就是在 Billy Graham 的教会。所以弟兄姊妹，今天有多少人需要你伸出那一个手，安慰他，接纳他，鼓励他，使他重新站起来。今天有多少人躺在那边爬不起来？今天你在教会也好，在社会你有地位有声望，你伸出一个爱的手，让他爬起来，好不好？
这就是帮忙花的工作，给人得到温暖，给人家得到鼓励，给人家重新站起来。所以记得，当你听到一个弟兄失败了、跌倒了、软弱了，不要准备执行公义，知道吗？去到他面前大骂他，只是去到他面前拍拍他的肩膀。台语很生动的就是，你是我的兄弟，哇，他的内心就重新被点燃起来。你不是去到那边，你是罪人啊，你害死啊，你做了什么事，你什么 ？No， 爱的饶恕，爱的接纳。所以这次高雄的监牢不是有六个人要越狱不成死掉了，他们期盼的就是得到赦免，但是他们没有这个机会。如果这次挟持这个典狱长逃不出去，可能罪还要更重。所以他期盼的是什么？特赦，总统的特赦。所以那天晚上，我就跟师母在谈这件事，说：“你跟我都是特赦的。”师母讲什么特赦？我们都是蒙耶稣特赦。阿门。我们今天可以得自由，不再受罪的辖制，因为耶稣赦免了我们。好，巴拿巴很美啊，英文说 he was a good man 啊，他是个好人啊。所以你要成为巴拿巴，我鼓励你，你要效法他，你要有好的品格，好不好？你要好的行为，人家看见你的时候，你就是说出那个爱的行为，爱的见证。He was a good man。这些东西都是你每一天日常生活去挑战自己的，好不好？我知道今天才过了第四天啊，三天多还没有到第四天，我不知道你这四天里面有没有碰到一些挑战、诱惑、试探。我告诉你，我就有了，因为我要去中立，我从台北坐火车，我本来就要坐自强号，但是那个站长说可能你来不及，你买旗舰车比较好，那我就买旗舰车，因为自强号就要过了。但是我赶快跑下去的时候，自强号来了，哎，我还来得及，我就坐上去。但是要不要补票？要补票。然后我就下车，我就去补票。然后去到中立的时候，我的朋友跟我讲，我说我本来要坐自强号，坐不到。我朋友讲，走出来就好了，补什么票？你看到吗？你坐自强号就买自强号的车票就对了，啊！所以弟兄姊妹，学会从很小的事情做你生命的挑战和学习。好，考一考，这是我喜欢在学生里面考到的。你看到黄灯的时候，红绿灯在你前面，你看到黄灯的时候，你会做什么？加油，冲过去！小心啊，小心！黄灯是让你准备要停啊，所以很多时候你不守规矩，前面那个是准备要停，你就嘣，后面就给它撞下去了。然后绿灯怎么样？走啊！但是在台湾你要小心啊，绿灯还要慢一点走，为什么？因为前面有人在冒生命的危险。所以很多人就是在交通的事故里面，很简单啊，从你对一个事情的态度，跟你对一个金钱的态度等等。我常常去买东西，比如说那些店家都会找多一点钱给我，我马上拿给他，我说你多给我20块。他讲老师不要紧啊，找错就错了。我说你这找错对我很严重哎，我多拿你20块，上帝不祝福我，我完蛋了。哦，没好啊，还是还你。所以，我们从今年开始学很多小小的事情，从嘴巴不随便讲抱怨的话，从嘴巴不随便讲批评论断的话，然后从日常生活里面去学习，我们就可以学到巴拿巴。还有呢，巴拿巴是一个圣灵充满的人，被圣灵充满的人，
弟兄姊妹，你渴望被圣灵充满吗？你渴望你每天跟主说，我要圣灵充满，主就充满你。圣灵充满没有什么秘诀，只要你认罪悔改，然后你渴慕他，他就充满你。第三，巴拿巴是怎么样的？是一个大有信心的人。请问你有信心吗？你说不用了，我像芥菜种那么大就好。我怕你还没有芥菜种那么大，所以求主每天加添我信心，好不好？那信心的背后呢，要带出果效是什么呢？仪式它带了很多人信主，所以今年呢，我看到一个挑战啊，也是上个礼拜我自己的祷告里面，我说主啊，新的一年啊，下个礼拜就新的学期开始，我要把我的同学带来教会啊。之前我都会带他们去教会，有时候比较远，他们没去。我说主啊，今年我要把他们带来救恩之光的教会。就在这里，就那么靠近主啊！我要看到他们受洗，我要看到他们得救，所以我的心情一直在向神呼求。所以我盼望弟兄姊妹，大家都有这个信心，好不好？啊，你今年要带几个人？有想过了吗？还没有想，所以你一定带没有半个。你一定要跟神说啊！我跟神说，我带十个。所以我马上一开学我就要带了。要不然来不及了。今天有很多教会说一年领一个，52个礼拜你都到哪一个礼拜才要去领人呢？所以你要定下目标，每个礼拜我都要领人，然后到最后呢，你就成功。那今天我们常常碰到一个挑战是什么？没有奖赏我就不做啊！啊，所以如果你今年里面带一个人信主呢，我这个戒指就送给你。这个戒指有两条鱼啊，要叫你得人如鱼。如果你带一个人，那个人 有戒指，你也有，好不好？一人一个，做得人的礼物。所以以后你到全世界去看到有人带这个戒指的时候呢，你就知道他是耶稣的门徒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是得人的礼物。那你说牧师这个价值多少？看他长在哪里。我前几天去中油看，大概1600到1800，我去过大圆满看，大概是2500到2600啊。它长在不同地方呢，就不同的价位。当然，你可以去静心书店买呢，可能480啊。所以你看要它长在哪里，但是挂在你的手上叫做无价之宝。为什么？因为你抢救了一个灵魂。阿门啊！这也是我这些年来推动的安德烈的行动，你带人信主，我就送你戒指，让你成为耶稣的门徒。那你说王牧师，阿烈经历这么多，我就像巴拿巴卖田产，没有，还不至于那么严重啊，主还是很大的祝福。那巴拿巴很棒的，就是当扫罗回到他的家乡以后呢。巴拿巴还是去把他找回来。学者说，保罗从耶路撒冷以后，因为人家还要捉拿他，他就回到他的家乡，前后大概8年到10年，在巴拿巴的心中还是天天惦记着保罗，为他祷告，思念他。最后他把扫罗再带出来，成为他的福音的团队。那在里面呢，给我们看见一件事情，后来保罗有没有学到功课？今天我们做很多东西，你做了以后呢，后面的人就会学到功课。保罗后来有没有学到功课？他说，我现在把他打发回去，回到你们那里，他是我心上的人。这是保罗在写《腓立门书》的时候对谁说？对阿尼西姆说，阿尼西姆是我的心上人，心上的人。OK， 我不知道你今天有多少人是天天放在你心上的，是你为他祷告的，为他关心他的。就像我刚才跟你说，那个提摩太公司的总经理。自从我认识他以后，我天天就把他放在我的心上。
我为他祷告，为他的公司祝福。他从第一台现在已经是38台，啊，所以上帝的祝福非常的大，啊，所以弟兄姊妹，今天开始我们要学会把一些人是放在我们心上。其实你回到就业，这个没有什么特别，做祭司的人是哦，要挂那个牌，对不对？12支派都要被挂在你的身上，你每天都要纪念他。所以我们看到扫罗回到大树以后，他不是两拨带几走，你知道吗？他在那边呢带领了路加信耶稣，因为大树是医学院的地方，他就带了他信主。所以我们看到后来路加就成为保罗一生忠心的伙伴，陪伴他去宣教。所以我们需要神的祝福。好，最后很快的跟大家讲一讲良师益友。我们一生的人生的旅程中间，我们可以累积很多的经验，但是我们需要有良师给我们的体系，那我们才可以往前走啊。那我们请大家读一读英文好不好？试试看来。 Mentoring is a lifelong relationship in which a mentor helps a mentee reach her or his God-given potential. 透过你的良师，将你一生中上帝给你最大的潜能发挥出来。我们当中有多少人，你认为你的潜能已经发挥出来了？还没有啊，天才也只发挥 5% 而已哦。所以我不知道你发挥了 7%。 我喜欢用这个例子，我现在如果请石炳跑去东海大学开牧师做 PRT 就好了，怎么跑到东海那么辛苦？但是呢，如果叫露露跑啊，露露就说啊，不行了，我穿高跟鞋怎么跑？我告诉你呢，如果后面呢放一只老虎啊，他先跑到东海的时候呢，还停下来看，啊，我是穿高跟鞋的。今天我们的潜能没有发挥出来的时候，因为我们没有被计划。你听了这个例子，你永远记在头脑里面啊。你现在还能够做很多，当牧师啊，你的组长叫你什么做的时候，你都不要说我不能，我不行。你要想到你还有很多 potential 是要被开发出来的。好，那这是我的学生啊，那他要毕业的时候还在那边犹豫，我不懂要做什么啊，在图书馆拿毕业证书的时候碰到他，我说上帝要祝福你，现在他已经在日本的5C球队，他1000页就台币1500万啊，拿年薪340万。昨晚我还在跟他 FB， 为什么？因为他在日本很寂寞，为什么？大家在吃团圆饭都破 FB 给他看。昨晚我跟他写了一句话：10年寒窗，一锦成名天下知。后来他跟我讲：“老师，我懂了。”我说：“你现在刚刚去，他才去1个月，我说还要10年寒窗，慢慢等。”所以我们需要有导师不断的提醒我们啊。OK， 那这是我的侄儿啊，他小的时候很坏，1年级就逃学了。第二天我看到他的时候，我就把他的书包丢在路中间，我说你要读书就把书包拿回来，感谢上帝。后来我栽培他，他读了最好的学校，他那时候是在马来西亚读了马大，像是台湾的台大。后来他现在在新加坡华侨银行里面做外汇的经理，所以他结婚的时候呢，指定一定要我回去跟他主持啊。后来他来我家，我就跟他讲说，我要跟你申请版权啊，因为我常常会讲你的丑事给别人听。他说不用，叔叔你不要跟我开玩笑，你去告诉很多人，如果不是你，我今天可能这是一个小混混啊。所以求主帮助我们，在我们自己的家庭里面，我们要成为他们的良师益友。那另外呢，就是我姐姐的女儿，高中毕业了，整天躺在家里面，什么事也不做，就是拿到遥控看电视。最后呢，我姐姐跟我讲说，怎么办？
我说很简单，你什么方法都用完了，最后呢就跟他变一下就好了。我姐姐那天听我的话，就把他变下去，一变下去，我这个外甥女说：“哈，我要去读书了，我去读了。”后来他就到澳洲去读，还读到第一名毕业，四年级。然后到三年级的时候呢，他还打电话，有一天打电话给他妈妈说：“妈妈，谢谢你那一天你变我一变，要不然我到今天还会躺在那边还没起来。”我听到那个话，我都哭了啊！到今天他还不知道那一边是我出的主意。OK， 然后现在他后来就到新加坡去念，他27岁就在新加坡拿博士，因为他第一名毕业，新加坡大学说你不用读硕士，职工博士，所以他27岁就拿。他现在在新加坡一个月有15,000新币，换成台币一个月大概30万，所以你说他聪明吗？所以他常常有很多事情都会跟我谈，啊，但是我还没有告诉他，那一瓶是我出的主意。没关系，啊，最后呢，就是2月7号，我去主持公司的那个尾牙，那一天早上呢，也去主持了一个婚礼，他是我们现在大学里面的啊助理教授邱教授啊，那一天在台南啊替他主持这个婚礼。那这个年轻人过去的10年一天都没有浪费，为什么？因为大一的时候呢，他就来我们的兴旺爱社，我们基督徒的团契在台体里面啊，他第一年就来了，然后我们就常常在一起，然后甚至到大学4年级，他还在修我的生命教育。他告诉我：“老师，我的前途不能是什么？”我说：“祷告啊。”然后我就常常给他鼓励，然后他就开始去念研究所，念完研究所就去当兵，然后就去念博士班，然后就告诉你：“你念博士，赶快来我们学校兼课啊，卡位先啊！”感谢上帝，后来他一毕业，也是很竞争，他就打电话了：“牧师，我可能是第二名，不是第一名，我可能还没有机会哦，你要祷告。”所以一直迫切为他祷告。最后他拿到的时候，第一个人打电话就是打给我：“牧师，我拿到了。”然后我要跟他多讲几句话，说：“对不起，我还在办公室。”然后呢，他一回到我们学校教书，第一件事情我就告诉他：博士也拿到了，教授也进来学校了，现在唯一一件事情结婚，所以我9月份就叫他要结婚。然后他就回我一句：“牧师，如果我结婚，你一定要替我主持。”我说好，所以我就答应他，9月份就答应他了。后来我姐姐的女儿也是同一天结婚，在马来西亚，我就没有回去，因为我说我已经答应他了。所以你一生需要一个良师啊，成为你生命的祝福和领导啊。好，最后呢，考大家一个问题：你看到这一台车，这一台车是哪一样东西是最重要？因为我年轻的时候，我被一个老牧师考倒哈，我很不甘愿，所以今天我要考倒你们，我才甘愿。一台车，哪一个东西是最重要的？啊？驾驶台？什么东西是最重要？开车的人没有车，那个人怎么开？来，赶快！我被那个老牧师考倒，我真的很不服气哈，啊！我年轻的时候，我觉得我是蛮聪明才对，被老牧师考倒的。所以后来他给我的答案，我是很服他啊！我蛮想说要有汽油啦，要什么啦，要什么啦。最后他说都不对。一台车最重要的是什么？汽车的蓝图啊！如果汽车没有蓝图，那个轮要装在头上可以吗？不可以。他说，汽车最重要就是那个蓝图，把轮要装在哪里，什么要装在哪里。今天我们在座的年轻人，我盼望你赶快有你人生的蓝图，好不好？要不然你每天说哦，今天过一下哦，等一下有人讲哦，打篮球好，我去打，等一下哦。我去，你每天踢来踢去，你就没有人生的目标。所以你的人生蓝图是你今天
大年第一个主日你要找到的。所以你人生的蓝图是什么？赶快想。所以我说我30岁要做牧师，我40岁要当拿到博士，我就达到了。所以你一定要有人生的蓝图，你需要一个良师在后面帮你指引，你有好的时间管理、金钱的管理、生命的价值、信仰的追求。你要进入丰盛，不是我今天跟你讲丰盛你就丰盛，你要做很多的努力。就像我跟我的学生讲，10年寒窗，好好的在那边丢啊，他是投手，他说丢丢丢丢到有一天你成名了啊，那就对了。OK， 所以愿神祝福我们找到你生命的蓝图、生命的方向，你要我们祝福。那最后呢，是前两天啊，我的女孙啊，我们在跟他 Skype 啊，他现在还穿红色的新年衣服啊，那那一天很棒啊。其实我只见过他一次，就是去年农历年啊。现在他们讲话了2岁多，我跟他们 Skype 到最后，他讲一件事我很惊讶，他说什么？阿公 you pray for me， 他说阿公你为我祷告好吗？太棒了。所以我盼望我们看到每个弟兄姊妹都愿意有一个属灵的长辈啊，当你看到牧师的时候，说啊，牧师为了祷告；看到你的小组长的时候，啊，小组长为了祷告。所以我盼望神大大祝福我们每个人，立定心志，要过丰盛的生命，在你的生命当中找到耶稣是你的大牧者，也找到良师益友在你的身旁指引你、帮助你成为成功的人。阿门。我们一起来祷告，我们每个人开始为自己祷告。主啊，我要成功，我要仰望你，我要渴慕你，愿你的圣灵浇灌赐福在我们中间。主啊，愿你的灵与我们同在，使我们这一生要活在你的里头，蒙你自己的祝福。我们献上感谢，献上赞美的心，阿门。主啊，求你祝福。天父，我们感谢你给我们在这里敬拜你，听你的话语，我们也学习要成为耶稣的小羊，要让耶稣成为我的大牧者，在这一生当中也为我预备良师益友，巴拿巴成为我生命的典范。也求你祝福我们当中的每个弟兄姊妹，我们立志也来效仿巴拿巴，我们看见他所给的爱、温暖、接纳，叫许多人站立起来得鼓励、得帮助。我们求你祝福我们这一年里面，我们要蒙你更大的恩典。奉耶稣的名求，阿门。我们很感谢王牧师在新年的第一个礼拜带来我们这么大的祝福，盼望每一个人都能够听见就去行，就得到这个丰盛人生之福。感谢神，我们一起起立来唱颂。